众所周知，今年国庆档由吴京、易烊千玺、段奕宏、李晨等主演的《长津湖》成为无可争议的霸榜存在，还用不到三天的时间就拿下10亿票房，院线反响热烈。壮观的战争场面，细腻的情感表达，高度还原历史的真实，使得这部战争巨作打动了无数观众。而且无论是特效还是大场景拍摄，都体现出了工业电影极强的专业水准。而吴京的演绎非常出色，他饰演五千里毫无表演的痕迹，用力恰到好处，虎目圆睁尽显虎将之风采，火爆性格符合铁血军人之形象，并以自己对原型人物的独到理解展现出了精彩绝伦的演技。可以说吴京的每一场戏都能让人记得住想得起，展示了他非凡的表演功底。近日沈腾出席某节目，在采访时他调侃长津湖感人的细节编织在一起，彻底还原了当时战争的残酷，整部电影看下来每个角色都立住了。这些真实还原历史的镜头和场景，都是对当年那些牺牲了的英雄们的一次全面致敬。最近在宣传我们的电影时，吴京还拉着我去看长津湖，哈哈哈。随后没有想到沈腾又补充了一句，但是最近他这段时间却睡不好了，正是因为深刻所以才能成为经典。长津湖的优质表现或许能帮助吴京在个人票房上轻松反超沈腾，成为中国电影票房排行榜上的第一人。小伙伴，对于吴京和沈腾，你又是如何评价的呢？